了吧？感觉呼吸都困难。着实风太大了，刮得非常冷啊！穿上冲锋裤还好一点。骑得很艰难啊！现在是平路，骑不动。这侧风吹得我腰子凉，但是裤子也给刮了，因为裤腿比较宽，刮到这个牙盘上了。这草坪上毫无遮挡啊，太难骑了。我心魔乱舞，对与错我能顿悟，恶魔开始让真理复苏，迷雾中谁在逼速，最高的荣耀享受孤独，用奋斗去征服踏遍天地间的愤怒。这风小一点点，吃点东西。脚冷啊，等下换双鞋吧。大家感受一下这个风有多大。快飘起来了。我的防雨罩都已经吹坏掉了，吹开了，太阳能板可以收了，我觉得。穿上这个鞋挺暖和的，这个是平时西290英镑买的，比我1700英镑买的都要暖和。野生胶带确实是捡到的，不是后勤组啊，我的大胶带在大包里边呢。先这么凑合一下吧，应该过了前面风就没有那么大了，前面有一座山，很好的野生胶带，是我包裹不全的。吹过来的，本来车子就重，然后很难掌握方向，得使更大的力气，消耗更大的能量。
的牧民正在骑着摩托车赶马，好像那马不听话，不跟他走。有3匹马吧。白云漂浮在草原上，形成一条线。其实看白云距离地面的高度，就可以判断前方的路是上坡还是下坡。看前方的路，差不多已经跟地面持平了，那就说明前方是下坡。如果不是下坡的话，已经能看到远方的一抹蓝色了，那里就是达泽措，一错再错之路啊！还有大概10几公里吧，到时候航拍给大家看。这里就是离达泽措相对于别处较近的地方了，走过去看看，顺便置个业。还是头一回骑行在草原上，感觉不错。你好，算是置业成功了吧？不着急，我想看湖。今天顶着逆风骑了这么长时间，我得过眼瘾啊！达泽措位于尼玛县与双湖县之间，这里气候干旱寒冷，降水稀少，湖水全靠雪山融化补充。湖面的海拔有4459米。达在藏语里的意思是虎，泽为顶。西藏以前是有老虎的，不过现在已经绝迹了。这里最震撼的景观是湖边的天空之树，由流水冲刷自然形成的景观。但是无人机快没电了。行了，开始置业了。我现在需要一个置业顾问啊，帮我说说讲解一下这个房子。一进门，这个小房略有一些积水啊。安居户，双湖区。哇，有股味道，就是那种酥油放时间长的那股味儿。好像还有这是羊粪蛋吧？啊，不是，这是奶茶里的珍珠。房子不大，但是挺平整，也没有漏水的痕迹。这间，但是屋子里感觉很阴冷。那还有个暖壶，这是什么玩意儿？好像是稳压器吧？哦，调压器，对，稳压器。以前我爷爷他家就有这个稳压器，因为那儿电量不好，经常是停电什么的。有了这个稳压器，就可以说是保护电器吧。啊，这还有一间偏房，哇，好小啊！如果有粉丝来的话，可以安排他住这间。看看这边的，建筑风格啊，都跟那个拉哲措哲罗马镇一样，石头加上土。这间更差了，手一掰都能掉渣渣。好多羊粪蛋儿。这边的水井房，之前我接人家井水的时候，哇，里边感觉挺暖和的呀。中间有口井，但是这里搭不开帐篷。这种水井房，我之前还问他，我说建一个房子需要多少钱？打井加上建房，人家说是政府给建的。
绳子已经不见了，有2个桶，大家能看到吗？底下是反光的，不是很深，大概有个5-6米吧，有水。在这儿住的话没法搭帐篷，只能说是打个地铺这样。还挺结实的，这个房子感觉很温暖。要不大家帮我选一下吧，是住那个好房还是这个水景房？那个确实有点阴冷啊，感觉有点瘆人，考虑一下。这应该是暖壶盖吧？这还有个水壶哎，可以烧水。这样啊，我的高压锅也可以烧。这里边有个啥东西？你好，里边有一点水，还用木头给压住了。我烧水可以用高压锅。这也是羊圈。哦，那还有一个房子。粉丝朋友来的话，也可以让他住那间。那间没有顶，就星空房嘛，一抬头看星星，这该多惬意啊！很多的羊粪蛋，铁丝网轮胎，还有个炉子。我这一路上见到很多的铁板，还有那铁块，还有钢筋棍儿，都扔在路边没人管的。如果在内地的话，早就被人捡走了，超过1天吧。但是这里这些东西基本上是没有价值的，因为如果要再生利用这些资源的话，能赚到的利益、赚到的钱，可能还不够运费的。这种地方也没有什么厂子。我决定就在水景房了，不想搭帐篷了，这儿打个地铺得了，里边也暖和，那边太阴冷阴森了。OK， 有家了。虽然这里仅仅是打了个地铺，但是风吹不到，雨淋不着，我非常满意。这个水井不会晚上爬出来个人吧？针纸啥的，反正我是不怕，用血虎给他劈回去。很舒服啊，朋友们。今天把我魂儿快吹出来了，真惬意啊！在这里住很不错，出门就是雪山，大家能看到吗？还有经幡塔，然后旁边就是达泽措，美呀！现在已经7点多了，这柴有些潮湿。Holy shit！ 炸的正好啊！喂！
今天是我骄傲自满的代价。这道菜叫做有种就上来。有种的一餐开始。挺不错的，看来损失一点洋葱还是腌制肺腑啊，挺好吃。嘎啦白是又脆又嫩。尝尝花生米，太好吃了！我就喜欢吃焦一点的。啊，今天这一路上真的是风吹得快把魂儿给吹没了。这一路上基本上都是顶着正风，还有2点钟方向的风起，特别费劲，根本骑不动，基本上是推过来的。快到了这个嘎子错才好一点点，连护栏都没有。就经过一些桥的时候，会有一些护栏，特别短。等出了护栏的区域，立马感觉一阵狂风啊！你别看都1米高的护栏，用处还是比较大的，差点就掌握不了平衡。我也不知道该注意井里啊，还是该注意外面。这边现在是一片漆黑。太好吃了！我还记得以前喜欢在里边放醋，其实我今天也想放来着，但是醋已经喝完了。到饭店管着买一点吧，因为买一大瓶太重了。来喂粉丝一个鸡蛋，我的天！吃吧吃吧吃吧。强光手电还有血吼都已经准备好了，来就劈他一刀。